大家好呀，我是花散里。各位应该都听说了，日本从明年4月开始要收取单身税，学名叫做儿童和育儿支援金制度。名字听起来就像是政府要在现有的税收基础上拿出一笔预算来做这些社保工作，但是其实还是要先用这个名义收一笔钱上去，再拿到这上面来用。当然，官方的态度是希望国民不要把这笔钱叫做单身税，因为第一，这笔钱不是向单身者征收，而是向全民征收。第二，受益者也不是有对象的人，而是未成年人为主。第三，这确实能减轻育儿家庭压力，所以不是税，而是社保。第一个论点显然只是个招三不四的游戏，不用在意，其实就是育儿家庭的钱如数奉还，非育儿家庭的钱3期分账的意思嘛。第二个论点倒是确实应该用无后税来形容更加的准确，不过世界范围来看的话，一般我们就是会把无后税归入单身税的范畴，因为就算是齐奥塞斯库，他也没有真的无聊到管你有没有对象嘛。单身税从一开始本质就是无后税。最后一个论点多少有点不要脸了，无非就是直接叫税怕引起反感，但现在日本这些社保支出显然优先级和支付总额都比税要更高，不管你叫它税也好，捐也好，费也好，饷也好，支援金也好，这个行为本身就叫征税。官方不用税这个字的时候，一般我们叫它隐形税而已。而且要减轻育儿家庭压力的话，你直接给他们增加一条税收或者是社保减免不就行了？你看减税也可以实现这个目的，但是政府选择了多收一笔钱，所以这跟它是税还是社保没有关系，就是多收了一份单身税罢了。那虽然以日本已经征收的这些隐形税的情况来看，长期来说这次加税到底能不能真正帮助到孩子们还不好说，这个政策本身筹集的钱能不能正确的使用，其实也有待观察。但是如我在2025日本生活难度加大的视频中所说，我个人是把这次单身税算在对中产有利的制度改变里面的。当时说的中产可能获得的600万补贴，指的就是这个制度之下的满额第3胎补贴。另外客观的说，这次加税很少，其实日本的单身税早就在收了，而且现行数额比这次要增加的这一点多得多。之所以这次能够引起广泛反弹，主要是因为以前好歹包装了一下，单身税是被放在了一揽子社保中，比如通过夫妻年金减免这些来体现。但是这次显然是政府想要明确的告诉国民这个信息，以后单身就是会受到惩罚，所以这个费用以后是肯定要涨的。我们已经经历了年金、医疗保险、介护保险3次了，现在还来反驳说不会涨的，那我暂时也确实没有办法反驳你，只会觉得得想个办法拉你一起投资。言归正传，这个所谓的儿童与育儿支援金制度，对我们而言就是现有的健康保险费的基础上再多交一笔费用。比如你是在公司缴纳健康保险费，这笔费用就会加在你的保险费上；你是自营业者的话，就会加在国民健康保险费上。这个其实是岸田首相时期留下的异次元少子化对策的一部分。虽然岸田本人已经离职了，但是这个政策还是留下了。那么这笔钱收上去之后，具体要用来干嘛呢？按照计划，确实是用在育儿补贴上面。事实上，从2024年10月开始，日本已经增加了儿童津贴的发放金额。比如第3子的话，每个月可以领到1万到15000日元的津贴。另外，孕妇分娩时可以一次性补贴10万日元。打工人的话，育儿休假期间工资将100%发放；自营业者的话，孩子出生之后可以享受1年的国民年金免除。有3个子女拿满补贴的话，能拿到1000万日元出头。当然，子女成年之后就得继续交这笔费用，帮助下一代的父母们了。至于具体的负担，这要看你所参加的社会保险的种类而定。打工人的话，暂定是2026年平均每人每月增加400日元左右。和其他的社保一样，有一个比例上升的公式，收入越高的人负担越大。然后2027年会变成平均每月每人550日元，2028年则增加到1000日元。之后我才会停2-3年，然后再开始继续涨。自营业者呀、金融受益者之类的话，暂定2026年平均每户每月350日元。2027年450日元，2028年600日元，以后可能还会继续上涨。按照过去日本各种隐形税的经验，开征前政府公布的数据通常都是偏低的，
实际开始实施之后，应该会比这个暂定的数字要高一些。作为社保的一部分，这个费用对于打工人而言，也是公司要承担一半的。这里指的是2026年平均也和公司各支付400，而不是各200。所以严格的说，打工人的真实负担是上面这些预估再翻1倍。另外，如同政府所说，这并不是面向单身家庭征收，而是面向全民征收，也是和现在的各类其他社保一样，即使是无业者、养老金族群这些，也会有这项费用的缴纳公式。总之就是全社会一起出钱帮助有小孩的家庭，虽然不是完全丁对丁、卯对卯的从单身者身上收钱给结婚者，但是显然延长到每个人一生来看，丁克家庭占结婚家庭的比例是很低的，而单身育儿家庭也是在单身家庭中比例很低的，所以日本人称之为单身税，确实是说到了本质。但是这种做法到底合不合理呢？我个人的看法，异次元少子化对策的设计就是要增加所有人为日本生育率贡献的负担。考虑到少子化确实是日本生死攸关的危机，看过我前面一些视频中各种数据的敏感的人应该能够发现，现在已经不是长期预测中的危机，而是已经造成了严重社会问题，并且中短期就有可能危机突然爆发的严重程度。因此我个人对这个政策本身的定义及其原则认为是合理的。我在日本生活本身就是知道这些方面的税费会一直涨。说实话，如果2033年我依然在日本的话，那么我已经做好了那个时候的综合税率已经到了55%以上的心理准备。但是对那些在这个制度中不会得到任何好处的人来说，这种变相征税真的是挺不公平的。而且政府还故意不用税这个词，放到了社会保险费里偷偷的增加，这种做法实在是让人不舒服。更过分的是，政府还不明确告诉大家这笔钱的去向和用途，完全得靠我们自己去查。如果不是这次舆论风波这么大的话，可能明年很多人都不会注意到这个费用。政府甚至要求企业在工资单上不要写出这个新增的儿童与育儿资源金是多少。联想到以前政府要求企业在工资单上写明具体减免税费的明细，就非常讽刺了。而且现行的社保系统中本身就有一个儿童和育儿贡献金制度，这不就是重复征税吗？那么为什么日本政府不直接增加过去的这个儿童和育儿贡献金呢？因为这个贡献金是放在后生年金系统里的，上次涨后生年金时引发了强烈民愤，所以当时日本政府出来说到此为止，向国民承诺后生年金的缴费率就到收入的 18.4% 为止，绝对不涨了。你看它确实没有涨了。虽然我最近的视频一直是站在日本的中高收入打工人这一阶层的立场，这次我也认为这对日本社会是有利的，对我个人也有利，但是对那些不打算拿这份补贴的人来说，这根本就是在征税。而且我说的难听一点，什么样的人会不打算拿这份补贴呢？就是不打算结婚、不打算生子呗。统计上看，不就是低收入打工人群吗？去年开始，政府又把很多社保的减免线给抬高了，相应的缴纳线也降到了令人发指的年收入100万出头的兼职员工身上。其实一开始想的不就是收单身税吗？就是要从这些低收入者身上收钱，供养中高收入打工人生孩子吗？日本最近20年的少子化对策，仔细想想不都是这个大方向？但是哪次不是下调了社保缴纳线之后，生育率应声下降？而且前年开始，日本也是又开始了一次对于黑金丑闻表达不满的风潮，所以即使征税不多，也会被国民们用来和政客贪污与漏税的事件做对比，肯定是非常不满的。总之，这个制度本身我觉得是有其必要性，但是政府这次的做法和宣传方式真的是让人难以接受。本来19年左右，日本人就有过一次对于高额隐形税的舆论不满，只是后来疫情发生了，这事就没有后续了。现在又加隐形税，当然会引发强烈不满。而且这真的能缓解少子化的趋势吗？我是完全不看好的。日本现在就是世代财富的鸿沟巨大呀，在我看来，只有20多岁的年轻人实际收入能够大幅增加，生活压力减小，日本的婚育率才有可能有救。现在这套社保系统搞得企业都要被迫靠派遣员工来规避社保了，本身就被不断增加的社保费用所困扰，哪敢涨工资？有人可能觉得这次可以促使那些有生育意愿的家庭继续生下一胎，但我是绝对不信靠牺牲一胎的潜力来强拉多胎的资源分配方式能够帮助到生育率的。要问为什么的话，因为我是中国人啊，不用细说了吧。其实反过来的话，应该能拉起来生育率的。2023年对于18到25岁的年轻人婚育观的调查中，只有45%选择了既要结婚又要生子，
36%选择将来既不会结婚也不会生子，将来只结婚不生子和只生子不结婚差不多都是 9.5%。不婚不育的主要原因，一大半都说是即使到达了中年平均收入水平，也不认为足够负担家庭生活。另一方面，过去几十年日本的数据来看，其实每对已婚夫妇生育的孩子数量一直都没怎么变，所以生育率低的直接原因其实是结婚率低，而结婚率低的直接原因是劳动阶层收入太低。所以比起在年收入3000万以下的大众中来回倒腾，按理来说，只要面向收入3000万以上的高阶级增加这方面的负担，分配给年收入3000万以下的家庭作为育儿津贴或者初婚补助，应该是能够改善少子化问题的。但是这种事只要不试点就无法证实，这样想的人再多也会没有验证支撑，进而不可以进入到严肃的政策讨论环境，这就是权力的体现。总之，这些就是关于日本2026年单身税我想要分享的信息了。收的不多，计划补助不少，但是有劫贫济富的嫌疑。总的来说，我认为这个异次元少子化对策本身是合理的，这次这方面的征税也是早已在预料之中。打算长期生活在日本的话，也要做好这方面以及养老方面的税收还会继续涨，且整体税率即将达到 55% 的心理准备。虽然看起来很多，但是如果日本能够继续把部分税收压力向国外转移的话，也不是不能维持。但这次的儿童和育儿支援金制度，从宣传到执行都略显无耻，因而遭到了国民激烈抨击。都看到这儿了，别忘了点赞、订阅、热推还有硬币哦。我们下期再见。